大家好，我是 Yes。这一集我等了很久，在这个放暑假的期间，就是等不到任何关于车手合约的消息。看来我们外国人还真的是放假就是放假。所以呢，今天我们就来统整一下2022车手的合约，究竟谁会成为流浪车手？OK， 首先我们先来看我大3页的部分。目前确定的车手为厂队的小鲜肉以及 Petronas 的大师兄，尚有2席空缺。因为目前 Rossi 跟 Vinales 基本上可以确定，明年不会再披上3页的战袍上阵，这也让原本在 Petronas 的大师兄有可能在2022晋升厂队。因为 Vinales 的临时出走，目前大师兄可以说是3页的最佳人选，而且 Petronas 也同意放行，所以这也让这2席空缺的位置可能都会落在 Petronas 身上。再来 KTM 的部分，确定的是 Binder 以及 Oliveira 将会继续待在厂队。至于卫星车队的 Petrucci 以及 Lacuna 有99%的机会被放生，我是有点开心的，不是因为他们表现不好，只是单纯的觉得名字很难念。而这其中1席位置已经确定，将由来自 Moto2 升上来的 Remy Gardner 替补，所以尚有1席空缺。再来 Aprilia 的部分，目前确定的是 Aleix Espargaro 将继续待在博爱座，而目前的 Savadori 可能转为测试车手或者被放生。总结就是尚有1席空缺。再来红军的部分，确定的是厂队以及 Prama 车队将会是原班人马，而今年结束后 Avintia 车队将推出 MotoGP， 但是又迎来了2个新车队，一个是跟 Aprilia 分家的 Gresini 车队，另一个就是由明年新登场的 VR46 车队。首先 Gresini 的人选已经确定，由原本在 Avintia 的 Iñigo Bastianini 转入，另一位则是 Fabio Di Giannantonio， 真的很讨厌，又来一个很难念，暂时就先叫他很难念好了。很难念也是从 Moto2 晋升的车手，目前 Moto2 积分排名第5位，而 VR46 车队则是2个空缺都尚未确定车手人选。再来本田以及铃木的部分，所有车手都将在原本岗位出战2022赛季，所以总结所有车队，目前一共有6席空缺，真叶2个缺 ，T3 1个缺。Aprilia 的1个缺 ，VR46 的2个缺。而明年还有机会登场的车手，我们先一字排开来看。有老兵不死的 Valentino Rossi， 说走就走的 Maverick Vinales， 差不多该退休的 Daniel Petrucci， 明年没得摔的 Iker Lecuona， 很想回来上诉的 Andrea Dovizioso， 而一代目 VR46 车手 Luca Marini， 名字又很难念的 Rafa Fernandez， 不知道哪里传来的 Jonathan Rea。以上呢是我看媒体传出谁可能去哪个车队的，也许还有些私下悄悄在谈没浮上台面的，那就不列入这一次的讨论。OK， 那我们就先来一个个分析一下这剩下的6席空缺，台面上的8位候选车手。首先3页的部分，大师兄大概有80%机会晋升厂队。为什么呢？第一，目前场上真的找不到比他还适合的人选，而且在2020的表现，大师兄是超越小鲜肉的。而第二，如果3页想找个年轻车手，如果表现不好，将会遇到先前 Vinales 的问题，就是酸民又会跳出来说这位置应该是大师兄的，而这一把火可能又要烧到下一位受害者。所以我相信明年3页厂队的位置将会有大师兄搭档小鲜肉，毕竟2人曾经当过队友，我想也不会有什么问题。那这样一来 ，Petronas 就有2个空缺，而目前据传 Petronas 是希望能找年轻有潜力的车手，也跟 Rafa Fernandez 好像已经展开了合约的谈判。但在 Moto2 Rafa Fernandez 是属于 KTM 车队的，想当然的 T3 势必会跟 Petronas 抢人，这就要看这一位名字也很难念的车手忠不忠心了。因为 Petronas 毕竟是马国石油，钱是一定比 T3 多的，再加上他们有2个空缺的压力，如果捞不到这一位车手，剩下的都是比较2线的车手。至于这一位车手会去哪个车队我不知道，我只知道明年大概8、9不离10会进入最高殿堂。不过依我来看，去 Petronas 的几率比较高，毕竟谁想跟钱过意不去呢？而 Petronas 另一席空缺呢，就是前几天传出的来自 WSBK 6
届世界冠军的 Jonathan Rea。据报道是说，他也很惊讶听闻这样的消息，但回忆起 Vinales 这个男人的嘴，骗人的鬼，是不是睁眼说瞎话，我也不知道了啊。不过我是觉得不太可能啦。首先，这一位车手年迈已高，在 WSBK 叱咤风云啊，能在 WSBK 做王，何必来 MotoGP 啊当小王啊？你说是吧？所以呢，我猜明年 Petronas 这个空缺，应该还是会找 Moto2 的年轻车手。再来看看 T3 的这个空缺呢，就要看 Rafa Mendes 了。当然，如果补到这一位车手，会是 T3 最好的情况，明年 KTM 也会更加壮大。但如果抢人失败，也还有一个人选，那就是Aprilia 明年的场队位置落败的人选。目前在竞争这一席不爱做场队位置的有2人，第一位是与 Aprilia 已展开长时间测试的 Dovizioso， 并且郎有情妹有意。那媒体在先前荷兰站访问 Aprilia 的 CEO， 又听他亲口说出对 Vinales 很有兴趣，并且如果他是自由之身，会尽可能去说服他加入。然后我看了一下最近 Aprilia 关于 Dovizioso 的测试评价都说他对2022的 RSGP 提供了很大的帮助看着看着感觉就要被发好人卡的样子。简单来说，这个场队位置决定权已在 Aprilia 手上，而如果是这样，就看 Dovi 能不能开出一个甜甜价。因为据我所知，在之前 Dovi 还在任的时候，他的薪水是比 Vinales 还贵的至于有人会好奇，怎么不说 Dovi 可以去 Petronas人家摆明了就要年轻的嘛。而 VR46 车队算是前冤家车厂Dovi 也不可能去。最后 T3 如果不要他，那就只能继续流浪了。当然，这一切是建立在 Vinales 夺位成功的情况下。我们也来假设一下，如果 Vinales 失败的话，会去哪里？首先 Petronas 不可能嘛，谁会从厂队转到卫星车队？ T3 应该也不可能，因为卫星车队毕竟还是2线车队，人家离家出走的原因是为了发挥自己的潜力嘛，这样去了不就自己打脸了？而 VR46 虽然也是卫星车队，但倒是有点可能。而这个前提可能要是提供给 Vinales 一台新的 GP22， 而杜卡迪也早在2020曾经与 Vinales 接触过，并且目前自家赛车已经发展到相当有竞争力的情况。总之 Aprilia 明年大概就是这2个人选，我自己猜明年应该会是 Vinales 搭配 Aleix Espargaro。而讲真的，我也非常期待 Vinales 如果是骑 V4 的车会有什么样的表现。OK， 最后就是我们 VR46 车队。首先，这 VR46 一代目 Luca Marini 应该是会留下，而毕竟与 Rossi 有血缘关系，这么说也算是个皇亲国戚，所以呢，就剩一席位置。而这一席基本上就攸关我们传奇老侯是否退役，因为先前 Petronas 已传出不会再等他做决定，所以放眼场上所有空缺，要么退役，要么来个兄弟携手登场2022赛季。而这个位置是否还存在其他竞争者？答案是有也没有，因为 Rossi 本身就是车队老板，而且背后的金主是支持并期待他出战2022赛季，所以如果 Rossi 想上场没人拦得住他。但重点就是这位传奇车手对自己还有没有信心？在这青出于蓝胜于蓝的时代里，那胜利的光芒已从传奇身上转移到我们的回忆里。虽然这个位置也有可能由 Moto2 VR46 车队的年轻车手补上，但在我心里的答案是 Rossi 会在明年 VR46 车队登场。毕竟这种车手兼老板的机会已放在 Rossi 眼前，这已经是史无前例的创举。就算明年垫底，也会是生涯结束最好的里程碑。OK， 以上大概是我对明年车队的看法，这么看都觉得相当合理你说是吧？好了，最后不免的跟大家预告一下 ，Yes 看 GP 第2弹限量贴纸即将来袭。这一次一搞就搞了15款我们要搞就搞大的溢满所有车迷粉丝的期待。正式上市会在社群另行公布，希望大家会喜欢喽。我是 Yes， 这里是 Yes 看 GP， 大家拜拜。好的，带自己加油，如果夺金的话，林北就优惠给大家了，拜拜。